不能从头的位置接近，也不能从正侧方接近，一律都从脚的位置接近。这是为了病人他的舒适性。就算我们不管他有没有意识，我们都要假想病人可能都是有意识的，从脚侧接近。然后第一动，评估现场是否安全，这个没有做，前面就被淘汰掉了。先评估现场是否安全，保护自己。OK， 等到考委，好，大部分都是我在考，我说安全再进入。好，我们是这个受过急救训练的童军，我现在来帮助你，请不要紧张，能够讲这句话更好。就跪到病人身边 ，OK， 开始进行呼叫，轻拍肩膀。先生，你怎么了？请你张开眼睛。我的要求是讲，请你张开眼睛。为什么？因为当病人虚脱，他如果还有意识，张开眼睛是他最容易反应的动作，也就动眼皮是最容易反应的动作。所以，先生，你怎么了？请你张开眼睛。这个做了之后，然后快速评估有无适当呼，应该快速观察有无适当呼吸。在评估意识的时候，就要看一下。那这时候不用去检查，就是观察有没有适当呼吸。比较没有适当，就算张嘴巴有所谓的平时呼吸或喘息式呼吸，喘息或心脏病人喘息会这样。会有声音，可能它间距很长。适当呼吸，开始呼救。这位帅哥帮我打电话叫119，顺便帮我拿 AED。这位小姐帮我打119，叫救护车帮我拿 AED。指定2位民众。OK， 这是求援的概念，及早求援。因为现场第一个发现者，你手边一定没有什么，找寻按压位置，就开始进行按压。1上、2上、3上、4上、5上、6上、7上、8上、9上、10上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吹，好，真的要吹。那吹气，它不在我们评分重点内，所以这一项就算被取不过，基本上影响不大。重点在按压，刚刚有看到我按压的速率，现在要求每分钟至少100下。深度要5公分深。我们的安妮让各位小朋友考验的时候已经非常优惠了，你只要压得够深，它都会有声音。所以压到没有声音就表示不够深。那通常为什么会不够深？第一个力量不够，第二个压太快。不要压到200下，有人压很快，然后声音要很小声，深度不够。OK， 所以100下5公分深，这是什么？那我有听到很重的呼吸声，那我评估大概是早餐面。你觉得有问题，因为那2项它不是必要分数，你就会被扣掉，也不会影响你的考试成绩。哪2项？呼吸道部分。超高呼吸道跟这个。打星号才是重点，打星号只要没有过，整科重考。没有打星号，就算没有过，要累积3个才会重考。你看上面有哪几个是没有打星号的？也只有那3个。OK， 所以放得很开了。因为为什么呼吸道打不打开没有关系？因为很多小朋友，其实应该不只有小朋友，我在外面考成人也是一样，吹不进去怎么办？停在那里，只要不会影响。为什么？你最多就是扣2个非必要分数，你其他都做对了，信号都对了。